后面手看好杆子。他全部来了，我们等了是没后面走路的看着哈，好可爱啊！过来，来。一根竹子就把它引开，就拉肉上面。过来。后面走路的看着哈。好可爱啊！打架打一场。来这里，来，来。后面走路的小朋友不要在杆子后面，走路的看到哈，后面走路的看到哈。哦。马特。你拍，你不拍。后面小心杆子，我拍杆子。手机给我，我同学拍照片。看到哈哈。不然太可惜了，好萌啊！宝宝，你手机给我，是吧？你手机给我，我同时拍。好可爱！哎呦喂，走！老夫的少女心是出来了。他们看不见呀。猪一样的，一有吃就出来了，超快的跑的。它不是懒的，绝对是吃过。吃过有吃的起码才能吃。它不是人，就像我们哪里有吃的赶紧跑。许多多，有人已经明白。应该是这里这个看得出来。终于看得到他眼睛了，刚才我还以为他没眼睛，不是黑眼圈。还叫我拉着走啊！